习近平整肃了军中高层张又侠、刘振立，表面上他的权力更集中了，而实际上呢，人们马上就会发现他的真实影响力和声望盛极而衰。中国也正式的进入了后习近平时代。那对于中国的普通老百姓来说，这是好事吗？另外，中国的实战派都进去了，剩下的是少壮派狂妄的军人。那共军的战斗力更强了还是更弱了？对于台湾民众来说，这是好事吗？大家好，我是大卫。昨天的节目咱们聊到老习为什么要整肃军中高层，一个是第一副主席，一个是总参谋长，这个在历史上是独一份。原因那就是他感觉这两位你要坏我的事儿，你不听话，让你打台湾，你居然消极备战，甚至还贪了我的银子，让导弹里装的不是燃料，而是水。那你再发小，再是世交，我也要砍你。今天我们从两个方面来了解一下，这对于普通的民众有啥影响？实际上，普通人的命运也许就从这两天开始走向了一个不可控局面的倒计时。我们必须把时间轴拉到1971年的913事件。林彪他为啥要跑？因为不跑也得被干掉。因为很明显在跑之前的夏天，老毛已经在党内吹风，那总参谋长有问题，就是不让你过关。如果你再把时间轴拉到这个49年以后你们就得出来一个结论：老毛或者现在的老习，他打的是一手牌，就是对元老生事的人进行不停的整肃，不停的卸磨杀驴，不停的良弓藏，飞鸟尽。我们还是举现实的例子，你比如说元老功高震主的时候，他就让那些少壮派开始讨伐这些人，文革这么产生的，打倒的不就是这些人吗？后来工农兵开始上山下乡，你们这些曾经打倒自己校长、打倒自己上级的中下层军官们，最后被集体整肃了。到最后他那些小马仔、小跟班，像什么这个关锋戚本禹也被打倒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发现，如果再这样高压下去军队他非造反不可，所以把他原来那些近臣中办的人都给扔出来，平息将军们的民愤。那事实上，现在老习也开始把军中贪腐的这种屎盆子全扣在张耀侠头上了。因为大家都清楚军委原来是7个人，现在就剩哥俩了。那5个人不都是老习你自己提拔的吗？最后你提拔的，你又把这些人送进去，最终不是感觉你自己眼光他也不咋地嘛。所以我们说，接下来中共的官僚系统接下来会进入一个特别明显的后习近平时代，就跟老毛失去了老林是一样的。人们再不相信老毛了，什么伟大领袖，什么绝对正常，最终你自己的亲密战友还不是反你而去吗？你说的我们不再信了，不信的结果那就是出现一个可怕的局面，最高领袖名义上掌握至高的权力，但是在人们心中，人们已经不再拿他当盘菜了。我呢是得过且过，保命为主。现在不一回事吗？如果说讲忠诚，你谁能抵得过这个红二代？你谁能抵得过这张又侠？第二，我们不得不说一下刘振立。刘振立是王牌军38军的军长出身，他呢当过武警的参谋长、陆军的参谋长、陆军司令，最后干到这个参谋总长，现在叫联合参谋长。这实际上是一个资深的实战型的官员。你要说他贪不贪吧，多少会贪一点，但是通常没有大事儿。为什么呀？
因为他不是决定谁升迁的那个角色，他不是正宫，而且呢，他不像张幼霞一样，他曾经管过总装备部，你重要的采购、火箭、导弹、重要设施，你要经他的手签字，他并没有掌握这个权利。这次为什么一稍后也解决了呢？那我们不得不说啊，老毛和老习在执政后期，他都会陷入一个怪圈，那就是随着自己的年龄越来越大，谁掌握了这种能够推翻他的权利，必须要定期的清洗挪窝，这样他晚上才感觉能够睡得好觉。因为在海外自媒体这么多年一直讲的习下礼上，最后把李克强送进去了。第二呢，这一年多人们总在说，能够扳倒老习的，在党内啊，可能不是这个李强，李强就是个秘书长出身，也许就是掌握军权的副主席张幼霞。所以张幼霞，我感觉他这段时间实际上挺苦的。海外自媒体不停的说我已经架空了，我实际上没架空啊，我反而天天睡不着觉。我感觉这次他被抓呢，也许煎熬结束了，因为啊，可能不会要他的命。今年已经76周岁了，那这个时候啊，恐怕也没有多少年活头了。最终判个无期，在狱中养老啊，也许是善终。那我们来说一下哈，既然说军中的高层都要面临清洗，那我不是红二代，我就是普通出身，省长、省委书记、市委书记、市长、街道办主任，他们心里会怎么想呢？没啥奔头了，你再奔能奔到军委副主席那个高位吗？一人之下，万万人之上，掌握军权，最终还是被清洗了。那我们奋斗的意义是什么？最终的结果就是阳奉阴违，大家都躺平了。与此同时啊，有一种情况不能排除，那就是激化矛盾。因为接下来人人自危的时候，为了保持自己的掌握权力，他通常呀不是靠做出什么政绩来解决问题，而是我要证明我比别人更向老习靠拢。那最常用的一个办法叫互相揭发和倾轧，互相监视，人人自危。最终的结果啊，后人们就会想，当恐惧达到一定程度啊，他就不再恐惧了，他就要开始要放手一搏。在这儿我们必须举一个历史上真实发生的事儿，就是抓捕四人帮关键因素的不完全是华国锋、叶剑英，而这里边关键性因素掌握动手权力的是中办主任，那就是当时的中办主任掌握警卫大权的汪东兴。那你说汪东兴从这个书童开始，经过了长征，一直鞍前马后服侍了毛泽东，服侍了一辈子。那你说这是近臣中的近臣，身边人的身边人，他你说为啥会反毛啊？在毛活着的时候，他确实没反，但是只要一死，他就开始联合元老和总理啊，就把老毛的妻子、侄子和他的亲信、秀才们一网打尽。原因啊，那就是只有这一条路才有机会。因为在老毛死了以后，他倚重的那些少壮派啊，什么姚文元啊，什么张春桥，还有他老婆江青啊，他们想要夺权，他们想要成为党中央的最终代表，最后很可能给华国锋一个副总理，连代总理啊都给你布了下去。他们心目中的总理是张春桥，你看华国锋啊没退路。那你说这里边起决定因素为什么是汪东兴啊？因为他呢一直是这个老毛的近臣，但是同时他是江青眼里的太监。你不停的给我老公找那种少女，然后呢你不停的开始干这种事儿，那你就是我的眼中钉肉中刺。而且他放出话来要把他放到西藏军分区担任司令员，他的意思就是你要远离中枢。那你说汪东兴什么没见过啊？你只要离开这个中枢啊，马上就会抓捕、隔离、审查，然后不明不白的就死了。这江青啊，绝对能干出来。所以恐惧
对于汪东兴来说已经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为了保命，谁能扳倒你，我就联合谁。那现在掌握实权的都有谁呢？像什么2号人物蔡奇掌握警卫大权，掌握文宣大权，总理李强掌握行政的权利，还有王小辉掌握这个公安政法的权利，当然还有那个政法的皇帝叫陈文清。这几个人，你以为他们就不互相倾轧、互相监视吗？这几个人，我相信都有自己的情报系统。这个情报系统啊，本身就互相监视。你像军队里边有总参二部情报部门。第二啊，国安系统本身就是特务，公安系统它也有国内的这个国保大队呀。你再加上政法系统，还有党内，还有这个统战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设备，也都有自己的网络。当他互相摇起来的时候，有人就发现，既然有一天有可能会被别人参一本，然后呢被干掉，倒不如放手一搏，也许这是保命的唯一机会。好，时间关系啊，对于党内的影响咱就聊到这儿。那对中共的军队到底战斗力更强了还是更弱了呢？台湾民众到底是更危险了还是更安稳？咱只能放到下期再聊呢。欢迎关注大卫看世界，咱们稍后再见。